出道多年，从少女偶像到实力派演员，贾静雯的人生几乎一直在聚光灯下。可这一次，她给大家看到的不是角色滤镜里的完美状态，而是海风里最真实的自己。忙完年前密集的工作，她干脆关掉手机，带着家人去海边清空。照片里的她戴着墨镜，穿着救生衣坐在船上，头发被风吹乱，却笑得格外自在。沙滩上，孩子们光脚追浪、堆沙堡，她坐在不远处看着海面发呆。没有刻意的姿势管理，没有用力的表情控制，那种松弛感反而更动人。她还换上细肩带洋装，随意倚在木栏杆边，侧脸自然，状态轻盈。不是那种为了镜头而绷着的美，而是终于不必再去迎合谁期待的样子。更有趣的是，她坦然自嘲吃胖了。假期里放开吃喝，心情一好，身体也圆润了一点。可她没有焦虑，反而笑着说胖了就胖了，回去再慢慢调整。这种对身体起伏的接纳，比任何完美曲线都更有力量。36年演艺路，从早期的古装女神，到后来在我们与恶的距离里展现成熟深度，她经历过高光、低谷、舆论与成长。如今的她，似乎更懂得把节奏握在自己手里。工作时全力以赴，休息时彻底放空，不再被标签牵着走。海边的几天，让她重新找回简单的快乐，风声、浪声、孩子的笑声。没有手机提醒，没有待办清单，只有当下。这种短暂抽离，不是逃避，而是为自己充电。很多人活在不断追赶的状态里，身材要标准，事业要上升，家庭要平衡，社交要体面。可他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，允许自己慢下来是一种能力，对自己宽容是一种成熟。或许真正的活出自己，不是永远保持最佳状态，而是在胖一点、累一点、松一点的时候，也能笑着接受当下。看完她的海边照片，最大的感受不是女明星度假好惬意，而是那份难得的自在。累了就停一停，放空几天，陪家人看看海。等再出发时，心里会更稳，脚步也更从容。